大家好，今天跟大家分享蝴蝶兰。当我们在购买回来的蝴蝶兰呢，它所用的这个花盆一般都会使用一些塑料杯。那么就有花友问了，为什么要使用这种塑料杯呢？其实在大棚里栽培的蝴蝶兰使用的塑料杯呢，有三个好处。那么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是哪三个好处。当我们买回来的这个蝴蝶兰是塑料杯的话，我们一般养护了一段时间都会给它换上一些自己喜欢的一些花盆来栽种。像我这一盆蝴蝶兰就是使用了这个塑料杯，它的通透性比较好，还有滤水性也是比较强的。就算我们使用了这个水台来给它栽种，也不用担心它会导致积水引起烂根的现象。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一盆生长得非常好。那么使用这个塑料杯有什么好处呢？第一点呢，就是为了观察根部，还有增加光照。蝴蝶兰生长有大量的白色这种气生根，它不耐水涝，而且呢喜欢光照，因此呢我们用透明的塑料杯能够让植株的根系接收到充足的光照，这样的话就有利于我们在后期管理的时候能方便的观察到这个根系的生长情况。第二点呢，就是增强光照。蝴蝶兰在养护的过程中一定要有光照来进行光合作用，因为这种植株的根部呢也要接受一定的光照才行。它的根部大多数像这种白色的气生根，喜欢光照，用塑料的透明杯能够让它接受充足的光照。第三点就是给蝴蝶兰使用的塑料杯也有一个好处，就是给它更换比较方便。因为呢这种植株在生长速度比较快，因此呢就很容易使这个花盆无法容纳粗大的根部情况。但是呢我们用塑料杯更换的大盆中的时候比较方便，我们对植株的伤害就会大大的减少了。经过了三点了解蝴蝶兰为什么使用塑料杯的好处就在这里。在这个生长期的时候，我们想要蝴蝶兰的新叶快速的生长，能让它的植株增强抗性的话，那我们可以给它喷施一些磷钾肥，就是这个磷酸二氢钾，因为它是可以养根壮根，又可以让这个叶片进行光合作用，还有呢就是能增强它的抗性。好了，这期就跟大家分享蝴蝶兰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